老太，我们才20岁啊，我都不知道我真正喜欢的生活是什么样。对对对对，因素不是心，心里心里不可大，可能的你加个词吗？去爱，去生活，去受伤。好暖和，这是什么？羊粪蛋的，自动伤的。他们都叫我小卖部的姑娘。说的那是男的和女的，那个是爱，妈妈爱爸爸，让我先吃。长得很希望把他娶回来，我来就好了。那送你两千吧。你可以不赞同他们，没有什么是一成不变的，但是你不可以居高临下的改变他们。你惹大麻烦了，送的我送你两玫瑰就够了。闻风笑口，你看过这个草地都翻成什么样子了吗？世界独中心，只有他一直不曾改变。我虽然笨手笨脚，但我还是个有用的人，对不对？啥叫有用，李文秀？啊？生你下来是为了让你服务别人的？你看看这个草原上的树啊，好啊，有人吃有人用，便叫有用。啊，要是没有人用，他就这么待在草原上也很好嘛，自由自在的嘛，是不是？他们不一样，他们有自己的生活方式，有自己跟这个世界相处的方式。你可以不赞同他们，但是你不可以居高临下的改变他们。你不想留在这里去消一场吗？如果你想留在这里，就千万别觉得自己特别聪明，是成人呗。啊，苍主任，你咋说话的呢？你们男人跑了就跑了嘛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们外地人跟你们当地人不一样，我们离了婚也不丢人的。男人还得再找一个嘛，是不是才见过？我走了。老三，太阳快不行。你奶奶说再颠簸的生活也要闪亮的过。你在夏牧场都经历了什么？我啊，就去生活，去爱，去生活，去受伤。我也伤害了别人。